我就我们买张公回来就给你做完了。很帅。在哪让你买？这里有没有歪？没有哎。你们俩3个款式有拍照吗？看一下。一个小狗的。你们拍一下，你们拍一下。我感觉这个奶油有点软。好了。这一口是。你要给你再打硬一点吗？你要打硬一点，你挤进来，我们给你再打硬一些。可以吗？那可以，纸盘里面就。来，给我，奶油给我。你要把那些都刮掉是吗？可以。我感觉有点太软。可以呀，因为正常的话，像新手可能会抹得慢一点，所以我们一般会软一些。他做的好快哦！对呀，我们2个同一天过生日的，得是个小狗蛋糕。饼干卡路里。就给你放口袋。这个可以吧？可以。要装袋吗？还是你直接往上上？装袋吧。我给你装上。丢了。然后你们去那里洗手很危险。充电宝得带，因为我手机不上充电。借我让谁带？去那边洗手很危险。好，我进。金毛起来。可惜啊。这就叫专业。因为小鸟就是做这个的呀。这是我做的，其实。这个是给他的，是不是？有剪刀吗？需要用牙签先把你们要画的那个轮廓勾出来吗？哦，你要剪这个吗？你要给大家剪剪看一下。然后你下面剪到，我就说的，我完全没听到，我可能耳朵坏掉了。放心。这个有点太厚了，这个也太厚了，宝贝。现在差不多一样厚嘛，你看一下，看过的到时候薄的熟了，它就变质了。做一下呗，把这个安心一下。它开一会儿都是没事的，才开的时候，人家都在开开做的。我怕它下次
什么商家不管？也不是不管，你要硬换，人家也给你换。那为什么不硬换？哦，哎，给你们这个透明片，用之前拿纸巾擦一下哈。纸巾在这给。谢谢。那还是得你来吧。黑色。画了，亲爱的美女，她好像已经画了我的奶油。新奶油手腕大概是会放掉的，多奶油是不会。然后你们两个听我说一下哈，像那个上面狗狗上面那个小帽子，在这个抽屉里面有很多，你们自己来挑喜欢的哈。好。你给他俩都铺这件了。这个是这个太难。其实我是想涂这个，没看过。就是小洞洞头，来，要再涂点儿吗？我的腿。它可以就这个样子，上面再铺点什么东西。所以人家怎么突然变得如此平整？这就叫突变了。我们是同一天生日啊。然后听我说呢，你们两个这边选一下你们的模具，一共可以选8个，放在那个蓝色的盘子里面啊。这是多少期啊？就是多少期啊？好。在这儿，然后再因为这个涂在上面，涂在上面，再搞这个要做出一个。写字的。那啥色的？是这个色的。那个是他们的。他们的。但这个有一次。小鸟做蛋糕做了4年了。写完了，兄弟们。没了。哦，明天10点有个6寸。那就没事，明天早上过来考来就行。只要晚点考。小哥啊，画了。考2倍的量吧，明天有几个？明天2个6。2个6。对，2个6。考2倍。我明天画了。选好了，然后那边来我这里这边。来一个小袋子，这个里面是黄油、面粉、糖粉和鸡蛋。明天早上考卷里考4倍了吧？手蛋白，再主要是抓它，还抓成1整倍的，或者你再考个1倍。你要搞吗？这个要考的时间可能是等一下。对呀。好了吗？还有一个哇塞2个6吧。 1倍跟2倍的距离差的多。好萌，这个是小狗，小狗蛋糕。3个蛋糕。它要放蓝莓，洗哇，好了，你要放多少？太像了，我的小眼萌死了。哇哦，萌的要命！我们去拿帽子。 我们一起来选一个帽子。这瘪了。
这个不一样，这个不一样，不一样。这个不一样，歪了。我觉得这个很萌，那就这个。黑色的有上油价和补品呢。哦，选个这个。它在哪的？我做过一次蛋糕，哎，不对，刚刚是我要干专业，很专业的哦。好了。知道在高级这一块是多少？小手印的券，看一眼。你们在线人还挺多的，700多人。我们是只能做8个饼呢，还是可以？做完，直到把它做完。对，就是它是8个模具重复性用的，然后面团就没用完。你不能看，等一下啊。干嘛？我想看。哇哦！哎，你写反了吧？没有啊。半小时。现在这样，你们粉丝应该很多了吧？还好吧。10万，很多，10万很多呀，真厉害。他写反了。没写反，绝对是写反。我没写反。好了，好了，我们开始。什么素材？我们开始那个。我们开始在弹幕上找小动物。你要什么？我没写反，就是鸟油，咋了？写反了。那再给你写个。压箱底不用，我觉得它太你写鸟优鸟不行。昨天晚上没人穿这件。我的心态已经崩了。好的，他已经给我补上优鸟姐姐。小兔子。我来，我们一人画一个吧。我发粉色的，你有没有绿色的呀？搞个绿色的不行，让他们搞个绿色的素素。小猫，拿个小猫来。兔子，我来画个小猫咪来。你看那边有很多小配件，你们要装饰可以拿。我已经做了，我已经还给老师。拍一个小那边还要那边那些抽屉啊，还有那个架子上都可以有。好的。爱心，爱心，我没有，没画完呢，等我一下。你今天200吗？没有，我来加。那你今天从前面是吗？这东西可以了。怎么没有闪光啊？被挡住了吧？没有啊。没有。可能是头发颜色太浅。看我画小猫咪，小猫咪，啊，四叶草，没有绿色哎。星星。在楼梯，那大概是输了，也会没什么翻译。小鱼，星星画的。
鸟窝，画个鸟窝来，我来画个鸟窝。太细了。好的，那要稍微冰一下。因为我去捏了一个，蝴蝶结画呢？会呀，就是外面画的，稍微冰。好了，鸟窝里面有一颗粉色的鸟蛋。巧克力抹茶蔓越莓。鸟窝里面有粉色鸟蛋哦。巧克力和抹茶哈。谁看到我画的鸟窝了？行，叉叉完。你们是粉色鸟蛋好吗？啊，我来画个鸟。你要画鸟吗？你要画鸟吗？没有。我画个鸟。来，可以，然后分出来巧克力的到这个里面，看看分多少，一半一半吗？还是一半一半？一半一半。来，这个里面是巧克力的。你看巧克力组成，我看这个。这是啥呀？鸟啊。这个头在哪儿啊？在这儿啊，这是嘴。哦，这是嘴。那我给你点个这个他们揉。行。好，给你画好鸟了，兄弟们。这里是个粉色的鸟，牛逼不？牛逼不？牛逼不？我跟手机有。